今天我们来吃奶酪棒、眼珠糖，还有这个炫彩刀。先吃奶酪棒，里边有2种颜色，先吃粉色。 眼珠糖，今天我们来吃铲子糖，先把这个绿色的打开，里边是这种彩虹糖。 这里是个小哨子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个七彩棒棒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雪糕棒棒糖。